来自南方都市报播报。美国劳工部发布消息，截至3月28号的一周内，申请失业救济的美国人数量激增逾660万，达到创纪录的水平。据合众国际社报道，这一数字是有史以来最大的单周增幅。据统计，宾夕法尼亚州的申请人数增幅最大，超过 36.2 万人，俄亥俄州位居第二，其后是马萨诸塞州、德克萨斯州和加利福尼亚州。美国银行的美国经济部门负责人米歇尔·麦耶表示，这些数字远远超出了我们见过的范围。在金融危机期间，我们看到的一周峰值约为65万。另据路透社4月3号报道，在过去两周里，有1000万美国人首次申请失业救济。